不管是罐装饮品还是草莓、水蜜桃以及知名的福岛白米，都已经长达11年无法进口台湾。而这些日本福岛食品将在2月底前解禁。大部分的国家都朝向放宽管制的此时此刻，我们无可回避日本提出的合理诉求。行政院8号宣布将松绑解禁福岛食品，在10天预告期之后，预计2月下旬就会公告生效。虽然说是解禁，但台湾也祭出严格标准，包括3个原则以及3项配套。不止野生鸟兽类、菇类、陆游菜仍然禁止进口，更严格要求福岛5县食品都得附上双证明，并进行边境逐批检验。而台湾也比国际标准还高标。在碘跟铯的每公斤贝壳含量都高于 Codex 标准，也比欧盟和美国还要严格。每年更可检验高达6.9万件食品，量能充足。食药署每天也会公布检验结果。无铀检验总共有18万余件，到去年底全部是合格。美国总共检验的日本食品件数是1749件。他们是希望能够向大部分40几个国家全部解除，还是用一个比较严谨的态度，日本或许能勉强的接受。台湾当局は東京電力福島第一原子力発電所の事故の後続けてきた福島など5県産の食品の輸入規制を近く緩和する方針を発表しました。我国开放政策一宣布，日本各大媒体第一时间都以斗大标题报道，甚至还登上雅虎日本热搜排行。日本台湾交流协会也在脸书 po 文感到欣慰，更重申绝不会向台湾出口有健康疑虑的食品。超过10年无法进口的福岛食品，2月底前就有机会重新上架。台湾接轨国际标准，政府也用高标准替国人食安把关。三人全华大梦周凯日小组台北报道。这是道道地地的突袭台湾人民的动作。今天是台湾食安最黑暗的另一天。政院宣布，日本福岛食品将解禁，国民党中央及立院党团分头开记者会，表态坚决反对。我们真正要穷尽洪荒之力，然后让核灾食品不能进口，甚至给民进党一个教训。曾推动反核食公投，郝龙斌特地出面，蓝营群起攻之。然而前总统马英九2016年卸任前专访被翻出，当时马前总统接受苹果日报专访，畅谈我国应对日本福岛食品解禁进口，还声称不应该刁难日本朋友，强调日本产地和辐射等证明申报都有确实执行，不应再禁止，以免日本觉得我们不合理。还说和国际间打交道还是要站住一个理字，被解读向即将上任的蔡政府喊话。如今蓝营论调 IP 穿越时空，打脸自家人。他亲口讲的哈，所以我们还是回到讲理这件事情上。所以我希望马英九可以发挥国民党意见领袖的力量，好好跟那些徒子徒孙说服一下他们。马办声明反击，批评民进党忽略马政府当时的时空背景。不过蓝营不止立场遭质疑，8号一连3场记者会，全程不见党主席朱立伦身影，只在脸书发文强调捍卫食安，一步不让，也遭质疑是否对于这个议题还在观望风向。刚刚脸书他都已经多次公开表达，党里面本来就分工合作那可是我们的立场是一致的。蓝营反解禁，不止党魁未现身，引发臆测，和过去执政时的论述不一，同步被放大检验。三立新闻严剧场马玉文台北报道。